是有，那就愿今天。大家还记得被强行思念故乡的旅分大熊猫金宝宝和画豹吗？在2018年的七夕，爱贺泰里动物园为了缓解金宝宝和画豹的思乡之情，特地请来合唱团，字正腔圆的深情演唱了一首《但愿人长久》。当时也把华豹唱得一愣一愣的，甚至不知道该躺着还是该坐着。内心 OS 什么鬼？我老家也不听这个呀，要不你们用四川话唱也行。这场面看上去既搞笑又尴尬，甚至还有一丝的诡异，但是就是没看出来温馨，看得出小哥哥唱的真的很投入，最后愣是把金宝宝和画豹都唱睡着了。但据最新消息，爱贺泰里动物园因经营问题常年入不敷出，已经无力再继续租借2只大熊猫了，于是决定在今年晚些时候把金宝宝和画豹提前送回来，养不起就提前送还，也没有对他们进行苛待。直到目前，金宝宝和画豹的状态也很好，还是白白胖胖的，就冲这点也值得为他们点赞。当年他们为了迎接大熊猫的到来，斥巨资打造了占地1万多平方米的熊猫馆，每个室外运动场都有1000多平米，外场通往内圈的门是电磁感应的，2小只可以自由上下班。为了防止熊孩子刻板，还特意为他们定制了几米高的爬架，来供他们攀爬玩耍。而且芬兰位于北欧，天气寒冷，冬天会下很大的雪，这场景估计即便是在老家的野外也很难看到，积雪的厚度甚至比熊猫还要高。看金宝宝笑眯眯的样子，应该是很喜欢了。后来因为口罩问题，游客越来越少，园方的财务上逐渐出现了问题，再加上爱贺泰里动物园是一家民营动物园，补贴也没有到位。金宝宝和画豹吃的竹子一般是1周从荷兰空运一次，2只大熊猫的伙食费大概1天4万左右。其实金宝宝和画豹提前送还的消息在去年就已经有了，只是园方还在苦苦挣扎，不情愿把好不容易请来的大熊猫送回来，所以他们一直都寄希望于金宝宝和画豹可以生出1只熊猫宝宝，他们也将此事做扭亏为盈的救命稻草。奈何金宝宝和画豹本也本了，人工也上了，努力了几年也还是没有动静。之所以选择在9月底公布，估计是确定了今年的造熊计划又没有成功，养不起就送还。其实他们这样做也挺好的，如果当年孟菲斯可以这样，我们看到的应该是丫丫和乐乐一起携手返回家乡吧。喜欢喜乐妹妹吗？喜欢呀，我也喜欢呀，金虎啊！你听奶妈给金虎介绍的这对象，简直就是不把金虎的命当命啊！家里有个飞云，已经把金虎吓得大气也不敢喘了，又给金虎介绍了一个飞云家的 Plus 版本，并且奶妈一直说喜乐妹妹可漂亮了。起初金虎还很兴奋，特别是奶妈说喜乐是妙音的妹妹后，喜乐妹妹可漂亮了，是妙音的妹妹哟。金虎都想把脑袋伸出来，让奶妈给他看喜乐妹妹的照片了。然而正当金虎幻想着以后的美好生活时，奶妈突然补充了一句说，还是那个飞云的妹妹。一句喜乐也是飞云的妹妹，直接就把金虎干沉默了，趴在那里一动也不动。突然感觉这媳妇也不是非要不可了。除了联动奶妈给金虎介绍过喜乐，苏州太湖的奶妈还想撮合月亮去给竹韵当儿媳妇。我昨天去问问晴晴，我问她要不要把月亮嫁给你家虎子，所以你想不想要儿媳妇了？你说呢？今天520哎，那月亮长得挺漂亮的，真的，给虎子当老婆怎么样？竹韵的眼神说明她早看穿了这一切。你这哪是给儿介绍对象，你这分明是让儿绝后呀！月亮大家应该都很熟的，就是那个拥有晴晴和卢黄双霸血统的存在。因为奶妈加餐晚了1分钟，月亮就能把铁门锤几个坑。太砸了，太砸门了。月亮可以说又是姐姐喜乐的升级版，金虎算是逃不脱卢系女熊给他带来的阴影了。不过人家月亮压根就没看上金虎。当奶妈将一众男熊的照片拿给月亮看时，月亮非常精准地拒绝了金虎2次。金虎喜欢吗？眼睛瞪大了，眼睛瞪大了，不要金虎！难道我们帅气的金城虎的颜值在熊猫界是不被认可的吗？还是说单从照片就能看出来金虎的话太多？但不得不说，金虎的感情之路确实令人心疼。原来奶妈给他介绍了一个同在东北的普普，定情信物奶妈也替金虎送了，两家人聊的也是火热。谁曾想普普竟是一个女装大佬，突然就长出了2个大铃铛，一夜之间媳妇就变老铁了，金虎也成了人人笑话的大冤种。然而在此之前，金虎还有一个爱而不得的白月光，就是那个酷爱蹦迪的夜店女王勇勇。结果人家勇勇只喜欢血统高贵的野一代，现在跟二郎的闺女都评上影后了。从此普普和勇勇是金虎再也不愿提及的头。
前这只熊熊碎碎洗澡澡的大美妞，正是勇勇的另一个大胖闺女星宇。星宇和她的双胞胎弟弟星愿一起生活在泉州海丝野生动物园。星宇也是为数不多吃过榴莲的小熊，只是榴莲抱在他的怀里好像一个大荔枝。星宇非常喜欢玩木屑，园方就在内场和外场都给他设置了一个木屑池。星宇大王躺在里面，把自己身上均匀的包裹上木屑，真的好像一个巨型大福，小肚子还一鼓一鼓的，看起来很软糯可口的样子。因为他的抱枕里面也是装满了木屑，如果星宇大王玩嗨了就会暴力拆家，3两下就把抱枕撕个大口子，然后用小手往外撩木屑，这小模样真的别提有多可爱了。撩完了再往头上蹭一蹭，他是懂怎么样才能裹满全身的。还有一次，刚给他准备的抱枕又被他咬破了，被饲养员发现后的星宇像一个犯了错的孩子，低头抱紧被他咬得稀碎的抱枕，眼神飘忽，不敢看饲养员。果然大熊猫犯了错也会是一脸的尴尬，看星宇的表情像是在说，奶爸你听我狡辩，真的是抱枕先动的手。星宇小时候有一个非常喜欢的青梅竹马，看这肤色就知道是成家班的熊了，但他俩却总有一种女有情而男无意的感觉。星宇很喜欢黏着成就，看成就的眼神都是拉丝的，但成就这个大猪蹄子却对星宇这个班花爱答不理，而且还总爱打星宇。被打了的星宇还会哭唧唧的去找奶妈安慰，但即便如此，星宇还是喜欢黏着成就，可能就跟年轻小姑娘喜欢黄毛差不多吧。毕竟这么多小熊，大家都是黑白配色，只有成就是灰白配色，因而床上那么多小熊，星宇就想贴着成就，而成就一直想逃得远远的，星宇就在后面穷追不舍。可能因为太激动，就在如此关键的时刻，星宇尿床了。星宇尿了啊！而且奶爸还喊得这么大声，这下成就裂得更远了。不过后来两小只的关系有了一点进展，成就和星宇因为生病需要和别的小熊友进行隔离，饲养员就把他俩放在了一起。当饲养员忙完手头的工作跑去看他俩时，就看到了这一幕，一人两熊六目相对，气氛着实有些尴尬。成就还上前让奶妈别拍了，而星宇则是害羞的用毛巾裹住自己，这画面着实有些让人浮想联翩啊。怎么会有乐乐这么可爱的熊猫宝宝？每天都笑呵呵的眼神里还充满了光。乐乐是大熊猫中为数不多可以经常见到爸爸的熊猫宝宝。小家伙隔着交流窗口，第一次见到凯凯爸爸时，还被眼前这位身材高大的怪叔叔吓一跳，想去交流又有些害怕，于是他跑到妈妈的跟前，让妈妈去跟怪叔叔交涉。后来乐乐和凯凯爸爸熟悉了之后，会经常独自一熊过来找爸爸聊天。佳佳妈妈特别疼爱这个来之不易的宝宝。乐乐是他和凯凯爸爸努力了5-6年的爱情结晶。小时候的乐乐被妈妈舔得粉嘟嘟的，憨头憨脑的，再加上大大的眼睛，真的是颜值爆表。也难怪新加坡民众会集体沦陷。但这么可爱的乐乐小时候也被妈妈当过饭卡使用。想要吃小苹果的佳佳妈妈一把就把自己的好袋拖到奶妈跟前，孩子给你，快拿去，果果快炫到我的嘴里来。乐乐在2岁3个月时迎来熊生中的第一次分别，因为被佳佳妈妈驱赶，乐乐不得不与妈妈分开。分开后的乐乐来到凯凯爸爸的交流窗口前，守了很久也没有等到爸爸的出现。看着乐乐失落的背影，真的有些心疼。成长也意味着孤独，原来大熊猫也是一样的。好在乐乐今年年初回国后，遇到了2个很合拍的小伙伴美年达和美心。起初大家还有些担心初来乍到的乐乐会有些不适应，结果乐乐这个社交恐怖分子却让美年达和美心很不适应，仿佛他才是这里的原住居民。刚合班就和达哥玩起了互扇耳光这么小众的游戏，就算被达哥咬的皮大衣都松了，也还是笑嘻嘻的。内心 OS 达哥，你今天咬到乐乐我呀，可算是咬到棉花了呢。乐乐和达哥互抓的时候，还时不时展示一下自己的绝技小猪飞扑，利用体重优势一下就把达哥撞飞了。乐乐对待美心的态度就截然不同了，他很喜欢美心，经常喜欢和妹妹贴贴，如果美心抢他吃的，就算很不情愿也会让给他。如果达哥欺负妹妹，乐乐还会去帮助美心。这天达哥在抓美心，乐乐看见后便从背后扯达哥，试图解救他。结果令乐乐万万没想到的是，美心却跑过来凶他。乐乐一脸的不可思议，啥意思啥意思？我就是个外熊呗。看来终究是错付了。3小只整天腻腻歪歪生活在一起，他们看起来真的好快乐呀。